九门提督？哎，六叔，这不大可能吧？这可是要皇上亲自委任的差事啊！皇上那儿，我早替你说好了。明天早朝，你可以先到皇上那儿谢恩去了。六叔，做人难呐！这个官奴才实在不敢做，请皇上收回成命。皇上，奴才有难言之隐，奴才情愿一辈子在家赋闲，也不敢做这个官。容克多，你在跟朕耍什么把戏？如果奴才做这个官儿，那就是不忠；奴才说出原因，那就是不孝。你们都出去。这。现在，只有朕在听你说话，说吧。皇上，奴才说完了之后，还请皇上千万不要追究奴才的六叔，更不要追究八爷。这个事儿与八哥有关？奴才不知道，只不过是昨天晚上，奴才的六叔把奴才叫了去，说是推荐奴才，而且告诉奴才说以后要忠心耿耿地辅佐八爷，而且一定要把八爷推上去。说县时局，八哥，势力大什么的。奴才当时听了，既不敢应承，也不敢推辞。但是奴才回家以后，他左思右想，觉得这是欺君之罪啊，所以只好拿定主意，无论如何也不做这个官呐。皇上，奴才刚才所言之事，都是奴才的心里话，请皇上明鉴。李德全，奴才在。
传旨，明天在上书房一举新太子。这。同中堂驾到！吉祥，童老，咱们上书房的折子也签了名吧？明告诸位，我们上书房的几位大臣也联名上了一个折子，保举的也是皇八子连亲王。是啊，这好了，张中堂，你也来签个名吧。哎，恒辰，恒辰，哦，你好静心呀，这个时候做起书虫来了。快，在上书房的公折上签个名吧。啊，公折啊，什么公折啊？哎，推举八爷为新太子的建章。那你们二位联名吧，我呢，单独上一个密折。什么？你单独有一个密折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既然是密折嘛，别人当然是不知道啊。你算了，人各有志嘛。既然张中堂不愿意让我们知道，自有他的道理，我们何必相强呢？啊！皇上驾到！传众皇子。皇上有旨，传众皇子觐见。传众皇子觐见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朕今天和你们一道一举新太子。记得是在11月1号啊。朕在上谕中说过，在京4品以上
外省2品以上的官员，都可以推举一位皇子作为新太子的人选。朕亦为公义侍从，绝无偏私。现在这建章都上来了，从这些建章的情况来看，新太子的人选似乎已经出来了。啊？可是这些建章又能说明什么呢？嗯？外省的不说，在京的你们都来了。你们推举的人都是你们自己看准的吗？我看未必见得吧。佟国伟、马齐，奴才在。为什么没有二阿哥应仁的建章啊？皇上这话，奴才不明白。因为废二阿哥，所以才推荐新太子，怎么还会有推举二阿哥的建章？朕现在不是问你应不应该推举二阿哥，而是问你有没有人推举二阿哥。有倒是有，不过多数是废太子一党的人，像托和奇、耿索图、灵甫等，都已经抓起来了。他们写的建章，当然不能作数。那么王善呢？王善的建章也不能作数。王善11月1日在乾清宫狂被犯上，当时就被皇上驳斥了，所以他写的建章也不能作数。你们中间有没有人推举二阿哥的？有。臣推举的就是二阿哥胤禛。你们有些事儿啊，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甚至有人会认为朕是出尔反尔。这里，朕要说明一下，废除太子是朕一人独断专行，事先没有和你们商量。这有几个原因：一是朕当时铸币热河，视其昼夜之间许多情形晦暗不明，为天下想，为列祖列宗想，也不得不乾纲独断。二是当时胤禛的荒诞不经，实在是叫人不可忍，也不可解。但事后看来，他的那些事情，有些是捕风捉影，纯属子虚；有的呢，则是着了别人的眼阵，才使得心智失常，行为怪悖。这个张廷玉的折子写得好啊！所谓无心为恶，虽恶不罚。况太子之过，因心计所致，夫其陛下念父子之情，是德化之道，
外则严医以药食治其病，内则教诲以圣德感其心。倘能使太子病去身健，修心向善，则不仅为天家之福，亦天下臣民之福。张廷玉，臣在。你这个书读得好啊，好就好在时刻不忘圣人的忠恕之道，与人为善。好就好在时刻以江山社稷为重，而不像有些人驱红踩黑、见风使舵，想的不是江山社稷，而是他自己的禄位。佟国伟，这200多人联名的折子是怎么回事啊？如果没有人居中联络，这么多人就同声一气，众口一词。居中联络本就是上书房的责任，推举黄八子胤祀也是上书房和许多官员的公义，这些都是为了我大清的江山社稷，奴才以为无可指责。上书房，你一个人代表上书房？张廷玉，你也是上书房大臣，你说说，佟国伟有没有中间联络？回皇上，佟国伟和马齐保举八阿哥，那是因为八阿哥确实有过人之处，臣以为这无可厚非。至于众人串联之事，那也是因为一时不慎，忘了君子不党的教训。佟国伟、马齐和臣同处在上书房这个位置，处理推举太子这样的大事，要想使皇上满意、百官满意、天下百姓满意，实属不易。臣等的处理既然有了偏差，那请皇上交往指正，重新推举，也是良法。张廷玉是奸臣，请皇上明察。哦，哼，真倒要听听，张廷玉怎么就成了奸臣了？回皇上，7日之前，皇上下旨废除胤禛的太子名位，难道那时张廷玉就不知道无心为恶，随恶不罚的道理？当时他为什么不见诉皇上？而时隔数日，他又阳奉阴违，既不与臣等商议，更不思皇上的圣明，暗中为废太子开脱罪责，实际上是把过错推给皇上，自己博得一个君子不党、与人为善的美名啊！此人之用心险恶，虽历朝历代大奸四忠者无出其右，臣扶起皇上速治张廷玉之罪，亦然百官之心，以全皇上之德呀！你们都看到了，听到了，张廷玉为佟国维说好话，佟国维反骂张廷玉是奸臣，还要朕治张廷玉的罪。你们知不知道什么是以怨报德？什么是无耻小人？有个现成的例子，佟国维就是。皇上这样评价奴才，奴才还有什么话可说？但是有一点，奴才死也不明白，难道满朝几百名保举八阿哥的官员都是无耻小人，唯独一个保举废太子的张廷玉倒成了忠臣了吗？请皇上明示。大胆！佟国维，今天当着满朝文武，朕告诉你，
保举废太子的人是少了些，除了张廷玉，还有4阿哥胤禛、13阿哥胤祥，没准儿还有一个人。这个人就是朕。佟国维，朕问你，这3个人也是奸臣吗？奴才岂敢？只是，奴才斗胆问一句：为什么满朝文武不能够保举8个印嗣呢？请皇上明示。你真要朕把你的老底都掀出来吗？奴才不明白。皇阿玛，儿臣情愿自己撤出推举新太子的人选，请您不要再难为佟国维了。难怪人家叫你8贤王，你果然闲的是时候。佟国维死心塌地的保举你，你就在这个时候出来保全他，倒也难得。不过，如果朕今天不把事情弄明白，只怕还有那些指望着你保全富贵的人都会不服。来呀，奴才在。宣隆科多。皇上有旨，宣隆科多进殿。臣隆科多叩见皇上。隆科多，刚才你六叔在这儿慷慨陈词，说他推举8个，全是为了我大清的江山社稷，毫无私心。当了朕，当了你六叔，你说说，你六叔推荐你出任步军统领衙门都统，你为什么不敢承受啊？奴才的六叔糊涂啊！他糊涂就糊涂在不该暗中的揣摩圣意，因此才做出了不识大体的蠢事。但奴才认为，奴才的六叔对皇上、对我大清是绝无二心。因为就他现在的地位而言，可以说是位极人臣，无以复加。他只要事事处处先请示皇上，而后实行，就可以长保禄位，荣贵而终。如果说奴才的六叔有私心，那也不过是为了我佟家的后人。如果说为人臣者要从奴才六叔这儿吸取教训的话，那就是后人自有后人福，莫为后人做罪人。皇上，奴才现在要说的只有一句话，恳请皇上恩准奴才辞去九门提督的差事。奴才情愿白身而终，为奴才的六叔赎罪。皇上，皇上。佟国维，你都听到了？
隆科多的心思比你明白。古话说得好，家有孝子，不绝其嗣。朕就看在这一点上，免了你擅乱朝纲之罪。从今天起，你什么事也不要做了，回家养老吧。隆科多，在。送你六叔回家，然后依然回来当差。这个九门提督，非你莫属。这。奴才的罪与佟国伟一样深重，求皇上重重惩治。但奴才以为，在阿哥之中，确实只有八阿哥一呼立为太子。恳请皇上不要以臣等之过而弃用贤者之望。嘿。刚才隆科多说佟国伟糊涂，朕看你才是真糊涂。你的罪在于见识昏聩，随声附和。朕降你2级，人在上书房行走，列在张廷玉之后。臣领旨，谢恩。应真应祥，儿臣在。难得你二人在这个时候能深明事理，而无觊觎之心。你们的密折朕看过了，朕给你们3个字的评价：好，好，好。朕心甚慰，甚慰朕心呐！儿臣等时刻记住皇阿玛的训导。应旨。儿臣在。你现在就去传朕的旨意，把你二哥接出来。这。然后你们阿哥们都到乾清门会集。朕还有话说。这。八哥。这。九州万方，一朝百姓，靠一人之力。朕终归要择贤慎立。废除应仍，是出于此意。今日从选太子，也是本着此意。至于究竟是要复立应仍，还是另择阿哥，这件事儿不能急。倘若应仍的病能日渐好转，而且能够一改旧习，朕当然也不会自外于心。朕现在告诫你们的，就一句话，希望你们以佟国伟为戒。倘若再有人望风踢冗，勾结串通，甚至妄托天命，私言废立，朕绝不轻饶。
一场使满朝官员兴奋紧张，折腾了好一阵子的推举新太子的政朝，随着佟国维的顶戴落地，宣告了八爷党的失败。十三爷和十四爷打起来了。哎呀，别打了！哎呀，这么半天不分胜负，你们打什么呀？别打了！哎呀，别打了！算了，哎呀，老14，你们别拉着我，快把他们拉开！老14，你听我的，别打了！哎呀，老14，哎呀，别打了！算了，老14。明白也好。哎呀！好！为什么打？中二哥到了前厅门后，9阿哥和10阿哥就骂开了，说2阿哥是开除太子，没有资格再参与举荐；说4阿哥是太子死党，马屁精什么的。13阿哥看不过，就吵了起来。后来他们就动手了。王战驾到！奉圣旨，将2位阿哥拉开。老13，我今天不为别的，就为压压你的气焰。别以为2个中你的武艺最高强，论单打独斗我不怵你，论行军布阵我更比你强。好啊，赶明儿便将有了战事，咱们俩各带10万兵马，看谁得胜回朝，看谁全军覆没。凭你也配？狗的，你不过是废太子的一条狗！混账！那你又是谁的狗？儿臣叩见皇阿玛。应征，你起来。儿臣是有罪之人，众位弟弟们都跪在这里，儿臣岂能独自起来啊？朕赦你无罪。谢皇阿玛恩典。起来吧。这刚才是谁说2阿哥是开缺太子，没有资格参加举荐呢？谁说的？怎么？敢说，不敢承认？回皇阿玛，这话是儿臣说的。好，你有种！朕问你，你又是什么东西？儿臣是皇阿玛的儿子。朕没你这个混账儿子！你说，那个姓张的江湖妖人，是不是你带着印司哪儿去的？回皇阿玛，那个人是儿臣带去的，可是他不是妖人。不是妖人，是神人，是吗？当然不是。皇阿玛圣明，那个人确实有真才实学。别说了！什么八大王，什么八王大，还什么王上加百，朕还没死呢。满朝的官员，那么多梁邦进士，那么多饱学鸿儒，居然都相信那些鬼话。你们的书是怎么读的？皇阿玛，您当时不是也说过，江湖术士的话，有时候也能代表民意吗？朕说过那么多，你就单记这一句。来啊，在，把应四、应娥、应堂给我锁起来。这，且慢！皇阿玛，8哥到底犯了什么罪？连9哥、10哥一起锁的。朕刚才说的话你没听见？听见了。可儿臣以为这是欲加之罪。那个姓张的江湖术士妖言惑众，8哥当时就把他抓起来了，
想给皇阿玛治罪，是皇阿玛自己把他放了。到了今天，又将这件事情作为八哥的罪名，怎能叫人信服？说到底，这都是大家推举八哥做新太子，招了皇阿玛的忌。可是，着百官举荐太子，这本是皇阿玛您的旨意。八哥才识宏博，雅量高致，礼贤下士，才会有这么多人一德一心举荐他。虽说少许人有串联的事儿，但百官何罪？八哥何罪呀？皇阿玛，令人举荐于前，又无端所拿于后，往后谁还敢奉诏办事？遵旨是死，抗旨也是死，请皇阿玛给儿臣等指一条活路吧。你这是要和朕打擂台？儿臣岂敢？家有正子，不败其家；国有正臣，不亡其国。哦，不听你的，大清就要亡国喽！难说。14弟，你不要再说了，你要累死八哥吧？千错万错，这都是因为我的错，望你体谅皇阿玛，不要再惹他老人家生气了。来，你到一边避一避啊！谁要你假惺惺的在这蛊惑人心？我今天就是要讨皇阿玛一记公道。八哥他们究竟有罪没罪？没罪，皇阿玛当众就说没罪；有罪也得指明了。你这个畜生，宰了你！14弟，闪开！皇阿玛，您尽息怒，皇阿玛，息怒，您息怒啊！八哥，皇阿玛，有错都是儿臣一个人的错，要杀你就杀了儿臣吧，求您饶了几个弟弟和那些无辜的官员吧，皇阿玛。八哥，不要求了，我们的命本来就是他给的，还给他就是了。14弟，徐四爷，小账受，大账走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难道真要陷皇上于不义吗？这，八哥，八哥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醒了吗？急怒攻心。哎，上了春秋的人，这也是常见的病，吃几副药，调养调养，就会好了。来呀，在。把药煎好了，即刻送来。这。李德全，皇上，引体不孝，都是臣妾的罪过。臣妾已经把他给带来了，向皇上领罪。引体还不快过来！儿臣不孝，儿臣昏了头，惹得皇阿玛伤了龙体，儿臣愿以死赎罪。额娘，您和14弟都不要再哭了，
皇阿玛需要江西。你手上的伤不要紧吧？啊，一点轻伤，太医已经看过了，不碍事的。皇阿玛，江西龙体要紧。你生的这2个儿子，哼！李德全，奴才在。你2道旨：一，这次推举新太子，除同国为外，一律不予追究；二，晋封德妃为皇贵妃。臣妾万万不敢领恩，望皇上收回成命。朕说过的话，几时收回过？还有，胤禛，你给朕生的那个孙子弘历，朕很喜欢。明天你把他带进宫来，朕要亲自调教他。这